他的手机电量总是不够用，这让他有些烦躁，而他们的爱情也似乎在这种小烦恼中略显暗淡。他默默关注着，决定为他的手机进行移植电芯，希望能给他一个惊喜。当手机经过移植电芯后，续航能力变得持久，而且没有弹窗，运行变得流畅了。由于团购就在左下角，接下来欣赏标准化移植电芯全部过程。